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卷三第137首诗《新年作》，刘长卿。新年作，刘长卿。人心心水切，天普安独善言，老骥既迎客，春归在客乡。令晚当淡漠，干了江红颜。一树点石斛，中间有几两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